为使学生能够在高中时期探索兴趣方向，学习历程制度由此而生。目前备审资料总共包含修课记录、课程学习成果、多元表现、学习历程自述等4大项。其中课程学习成果与多元表现极为大众熟知的学习历程，但在制度上路的几年后，学习历程似乎没有达到最初的理想。今年为大一新生的林同学说，我自己在做学习历程的时候，全部都是做我想要申请这个科系为主，就有点像我在讨好这个科系吧，就是我写的东西其实不一定是我心里就是真的所想的，就是我写出来的东西可能就是为了要符合这个科系。在历程造假风波过后，有人质疑造成此现象与台湾重成果轻过程的教育风气有关，但国立中正大学紫金不分系陈俊义教授说，我想看到的是你的反思，而不是那你最后的结果当然很重要啊。那从这个结果，我要反推看看你这个整个过程到底学习了什么东西。我觉得我想看到的是这个。同为不分系的蔡慧如助理教授也说明，我不要你高给我一个这个很华丽的 CV 那但是我无从查证起到底这些东西是真是假所以我觉得你要附上那个相关的证明，这件事情很重要。除了教育风气外，学习历程制度加重阶级复制现象也是大众讨论的焦点之一。认为家庭背景较好的同学有相对丰富的经历可与偏乡孩子竞争，因此实践大学社会工作学系兼任助理教授张瑶清提出让学习历程与升学制度脱钩，回归学生探索自我的过程，而非变成评分标准之一。此法可缩小资源不均造成的教育落差问题，同时提升学生参加每场活动的价值。中正之声记者林佳颖综合报道。